赏月帅气的脸蛋迷倒不少粉丝，其实他从小就是个花美男哦。凤小月日前和妈妈同台，妈妈当场拿出她八岁时的成年旧照，只见小时候的凤小月和现在差不多，只是稚嫩许多，小小的脸庞带着一股忧郁，和现在像极了。而妈妈也透露已经看过儿子的女朋友，不过没有催婚，只说一切随缘就好。小编觉得这凤小月真的是货真价实的帅哥啊，从小帅到大。优酷全娱乐，好稚嫩哦！台北报道。